钩子举起。大雪，不要再打我，打坏大雪。白肉然是个好地方，你搬个啥了？你也拿不去。万事，来去。跟北鲁原的祠堂不是随便杀人想进就进。我就要砸他死的。哇！妈的，吃个大！不是自己个人，都是他们奸臣。成立吗？我自己死我也不知道呢。你救人！